妈咪，妈咪说床单与毛虫。人家说。妈咪，妈咪，我别动。妈咪，出来 ，NG， 开开开。妈咪，人家说常打羽毛球的人就没有羽毛球，就没有羽毛球，再重来一次，又咔咔咔，蝴蝶袖。妈咪，别人说常打蝴蝶袖，好了，又变蝴蝶袖，又要咔咔咔。好了好了，你又要想一下。你要升级几次啊？妈咪，别人说常打羽毛球的人就不会有蝴蝶袖。哦，拜托，我常常运动好吗？蝴蝶呀蝴蝶。站起来再跳啦！哎呦，嗯，不要了，啊，你要跳这样，蝴蝶蝴蝶，不要拍我，蝴蝶蝴蝶，真真真美丽，这样吗？知道了没啦？干嘛啦？干嘛录我啦？屁在，没有，等一下我要先想一下我下一步要干嘛。吼！哎呦，想一下台词嘛，妈咪，别人说，别人说，啊，不是啦，蝴蝶呀蝴蝶，顺德真美丽。吼！你们家